女生身体的有很多种高潮，那最容易最敏感的高潮就叫做高潮。那你真的够会摸的时候，你会发现当女生达到高潮的时候，她下一个步骤就会希望你赶快进来。Hello， 又来到 MF 型男 Talk 的时间，这是非常欢迎两性关系专家许兰芳博士。Hello， 大家好，我是许兰芳。许博士最近出了一本新书，叫《大人的性爱相谈》，然后这本书里面聊了很多男性相关的幸福大小事，对。然后我们今天当然不会这样就放过许博士，我们来聊聊男性的十个 A 片迷思。首先第一个呢，我们分了三个阶段，第一个是关于前戏，我们列了五点。前戏到底会有什么迷思呢？第一个是 A 片没演的 GG 事前准备。就是因为 A 片可能一开始就会乒乒乓乓，对吧？可是事先大家都不知道说到底男生在事先要做什么准备。事前还是要清洗一下。清洗一下。对，就是把皮剥下来之后，把你小弟的脖子这里要洗干净，用水就好了。我们有一个很有趣的教具。它是什么？它是蘑菇。清洁尤其在心这边，就把它退下来之后，清洁这边。那清完之后，你记得把皮再包回去。对，那用水就好了，因为有些人会过度清洁，导致他的那个龟头红肿。哦，其实用水就够了。用水就好了，不用特别去用什么肥皂啊，还是什么消毒水，有些用酒精喷之类的。反而会过度清洁。对，那有些人会问说，那用酒精喷会怎么样吗？是不会怎么样，你可以试试看。对，就很刺激而已。对。可是有的男生会有好奇说，哎、欸，那可是爱的时候我都有用保险套这件事情，那我还要清洁吗？当然要啊，因为。其实保险套它除了避孕之外，然后除了可以避免男生的垢，除了可以避免让女生感染之外，其实也是保护男生自己。如果你长期让这个包皮垢存在你的阴茎上面的话，一直反复的刺激你的小弟弟，就是让他生病，增加他生病的机会。所以如果你想要未来，如果你想要得到阴茎癌的话，那你就不要洗，但是记得戴保险套，不要让女生感染了。那我们第二个迷思是关于。干柴烈火一进门就直接来，因为看到 A 片里面其实很多都是你知道一进去就开始了，可是很多时候就是没有任何的前戏，这件事情是对的吗？不对，不行。所以其实前戏对女生来说非常重要，应该是说很多男生会很叛逆，只要听到说女生要前戏就会觉得我为什么一定要前戏，我不需要，为什么女生一定要。但是男生需要视觉、听觉刺激，可是女生需要的刺激是性啊，是感受的刺激。你给女生的感受刺激，等于是打开了她的高潮的开关。如果你想要让她更快高潮的话，那你就要给她前戏。那前戏除了就是润滑润湿之外，还有就是你给她感受爱的感觉，就是亲密感，给她亲亲啊、抱抱啊，或者是。甚至连前面的音乐啊，环境的味道、约会，这些都是前戏哦。了解。所以其实很多时候那个是需要暖机，女生的暖机时间是相对比较长，比较长。对，是你暖机的越好，其实后面就是越顺利。对，没错，没错，没错。好，那么它第三个迷思是关于。女生都喜欢男生口口，这个非常的政治不正确。我觉得这个主词跟受词有点写反了。是男生都喜欢被女生口口，可是不是女生不是女生喜欢，应该是说也不能说女生不喜欢，但是如果你够清洁，她如果够爱你、够信任你的话，当然她女生要喜欢也是有可能的，也是有可能的。但是前提是我这个都是建立在。两性关系之上的信任与爱。它有趣的是，那事前准备这件事情，很多人对于口交之前的事前准备很重要，因为其实大家会觉得好像不管是男生的私密处还是女生的私密处，因为是尿尿的地方，所以大家都会觉得说那个地方好像很脏。可是大家都忽略了一点，就是其实我们嘴巴才是最脏的地方，是细菌最多的地方。所以你帮对方口交，不管是男帮女还是女帮男，其实都只是把我们嘴巴的细菌带到它最干净的地方。对，所以你在帮对方口交之前，你可以先刷牙。或者是先漱口水，就是含15秒到30秒就可以吐掉了，不要吞下去。那有些人就是刷牙，趁这个时候你们也可以去上网去学一下背式刷牙法，因为很多人如果刷牙刷到牙龈流血，然后反而是更糟，你可能会不小心感染了一些疾病之类的。其实口交，其实后来书上有讲到说，其实是关于亲密感这件事情。对，没错，就是我觉得，书里面提供的都是。性爱里面可以有的选择，不代表说有这些选择你一定要照做，才代表
是对的，才对。那重点是你喜欢对方喜欢就好了，你们两个都不喜欢也没有关系，不用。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对。所以不要一味的相信 A 片。加藤鹰的金手指是真的有用吗？有，但是前提它是加藤鹰。对，他是专家。对，加藤鹰的手指是有用，但是我们的手指不见得有用。哦，就像阿基师做的菜真的好吃吗？真的好吃，是好吃，可是我不一定做得出来。对，类似就是这样。其实他的感受是最重要的，因为可能很多看片子会一直追求那个什么狂抽猛送的那个姿势或者是手术，可是其实很多时候女生可能是不一定是舒服。对，因为我觉得你们在看加藤鹰的手指的时候，你们都忽略了他会有这么好的指数，手指数是因为他建立在他很多的经验上，但是不是每一个人都有像他这么多的拍片经验，那我们就做我们会的就好了，重点是对方喜不喜欢，这才是重要的。那如果你为了在那边抠来抠去，你自己抠得很爽，可是对方很痛很不爽，那其实没有好处，你会发现下一次你会被拒绝的几率很高。哎，讲到这个，还有更有趣的点是关于指甲这件事情。是事先的准备。对，很重要，就是你在抠之前不要抠，就是摸。你在摸之前，其实因为女生的阴道里面是黏膜，黏膜就像我们的鼻孔里面是黏膜一样。如果你指甲没有剪，你去挖鼻屎，有时候也会挖出血来，对吧？那是一样的感觉。所以你在帮女生要帮女生指交的时候，其实你的指甲最好剪小于那个，至少跟那个肉平行，或是甚至小于那个肉。可是在此就推荐男性，如果你有固定的伴侣，就是定期剪指甲，把它养成一个习惯。对，不然如果哪一天你平常指甲都是长的，你有一天突然回到家，你指甲变短了，你今天去哪里啦？对，好，那我们现在进入实战的部分。实战的部分也是有五个，第一个是关于姿势真是对，其实男生变换姿势的目的只是想要延长自己的时间而已。哦，被看破了。对，并不是代表他比较会做。所以其实很多女生可能会，他可能 maybe 这个姿势他是舒服，可是你太快换，他反而会你把他那个打断。因为有男生跟女生差别在于，当男生是需要在一定快速的频率之下才会射精，对吧？那你想哦，当男生在一定很快速的频率之下，你不可能超过十分钟还不射，没错吧？对，你如果都不停的话不会射，但是在对女生的阴道来说，你一直这样子快速的频率这样子抽插，十分钟女生也不见得会高潮，甚至就是会磨损破皮之类的，所以你看哦，你为了十分钟让自己不要射，好停住，女生好不容易爬上去了，还没到那边你停住，她又要重来，所以你换了一个姿势，她又要重来，你快要到十分钟快要射了，你又要重来，所以到后来女生会有什么情况？就是女生很干累了，很干很累，然后就会开始演戏，所以造成知道大家女生都变成是奥斯卡影后，对，每个都影后就开始演戏，然后开始学 A 片女生怎么叫，因为男生喜欢听，希望赶快结束这一切。对，所以你会发现女生叫越大声，不是越爽，是可以停了，停了，停了的意思。所以姿势不一定是正确，你要去在乎对方到底喜欢什么。对，因为女生的高潮需要很长的时间，但是男生的高潮时间短短的，所以其实你越换姿势，女生正在爬坡的时候你就把它拉下来，女生在爬坡把它拉下来，这其实是蛮恼人的，就是 对，其实这个是一个差别。而且还有，我最近看外电有新闻，他是说关于你如果要让女生高潮，因为是每个男生的目的吧，他是说其实你要前戏的阴蒂 life 其实重要。对，所以如果你要怎么样可以让你在中间的过程，你可以不要一直换姿势，可以马上的，不是马上，可以让你在十分钟之内，你男生也可以爽到，女生也可以舒服，女生爽到，那就是前戏做好。怎么做好？前戏除了要有浪漫的感觉，跟让他感受到你的拥抱、你的爱或亲吻之外，你可以亲吻他胸部啊，还有很重要就是，如果你喜欢摸，你就摸他的阴蒂。女生身体的有很多很多种高潮。那最容易最敏感的高潮就叫做阴蒂高潮，那你真的够会摸的时候，你会发现当女生达到阴蒂高潮的时候，她下一个步骤就会希望你赶快进来。那你一旦进来了之后，她也不会希望你换多少姿势，这其实就已经满足了前面那个，她后面其实就容易更容易满足。对，她满足前面之后，后面她已经爬到这边的时候，其实后面等于是她已经到二楼了，就不用从一楼再开始爬，就会比较快。对，那你也不用前面再换很多姿势，让他一直从一楼开始。那你也不用，你也可以再去
等于是十分钟你就可以射了，那他也可以到达他舒服的地方，两边都轻松。所以前戏做好反而是让你们两个都轻松的方式。对 ，OK。好，让我们破解下一个迷思，是关于一夜做七次，然后每次一个小时，就是一夜七次郎跟要做很久才是你的性爱高手这件事情。没有，一夜七次其实会比较常发生在是刚接触到性的小朋友，青少年，就是觉得这个很好玩，然后好像很爽，很开心，就很常这样做。可是当你发现你越来越大了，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其实不太会有人一个晚上想要这么多次。那如果你现在嘴硬还会想说你每天晚上要这么多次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其实并不开心。在第三次之后你根本射不出东西，甚至会空气，或者是严重一点会有血。那如果你已经享受于这种感觉的时候，其实是已经有一种心理疾病了。那这个是刚刚我们可能想要问的是关于合理的时间，然后还有早泄这件事情。合理的时间其实对我来说，我一直没有，我不觉得有什么合理的时间。当然建议就是你前戏中间加后面全部30分钟以内结束是最好的，因为这个也比较符合人，比较符合人的那个需求的那个。对，不会太久，也不会太累。那其实中间其实要怎么分配？当然对女生来说，我觉得对男女来说都是一样，前戏长一点，中间大概5到10分钟，后面就一个抱抱，两个人清洁完就睡觉，其实这样才是最完美的一个，就够了，差不多了。然后关于早泄这件事情，因为很多男生 很多人都以为自己好像没有满足自己的时间就出来叫早泄，其实不是。就医学上的定义是，你在一分钟以内，不管你有没有进入阴道，你在一分钟以内你没有办法控制的射精就射出来，这个才叫做早泄。所以是一分钟，讲白点就是如果你可以自慰的话，你自慰是手撸还可以弄，那就不是早泄。了解。如果你在自慰的过程当中，可能你手滑个两下就跑出来了，那也许就早泄。那我们来破解下一个迷思，是关于吃药体外跟做一半的带，就是那个关于卫教的避孕的这件事情。有些人会觉得说有吃药就不用带保险套，但其实不是，有吃避孕药，应该说最好的避孕就是吃药跟保险套，双重，叫双重避孕。不是说你吃药就不见得就不用带保险套，因为假设那个女生的荷尔蒙刚好比较乱，或是吃药她刚好比较没有照时间吃到，其实还是有那个 gap。那刚好如果你的精子比较强的话，还是有可能会怀孕，就是它会存在阴道里面久一点的话。对，所以其实还是要两，如果你真的不想要提早当爸妈的话，其实还是要做好双重避孕。对，那他这个就是有像做到一半或体外这种，就是还是非常有可能会得的。对，还是有可能，当然几率是很低，但是其实保险套它除了刚刚我们讲避孕之外，其实保险套最大的功能是避免一些性病，还有一些不必要的感染，还是要保护女生，也保护自己。第五个是关于长度、粗度跟弯弯掉哪个比较好，就关于长度的迷思，或是男性的，你知道对于老二的迷思。就亚洲女生的阴道其实大概就10到12公分。女生7到9公分。哦，七到九公分。对，10到12公分是男生亚洲平均的男生的粗度。对，那就长度来说其实已经够了。那就感受来说，女生的阴道有感觉的是前1/3。所以其实后面是没感觉的。所以你知道你在长猛顶也是没有东西，对，他只会感觉有东西在顶，可是那个顶的感受是不舒服的，对，是没有舒服的感觉的。所以其实你只要有4公分就可以了。那、okay. 那以医学上定义，你小于4公分的确是过短。OK， 对，所以其实只要有4公分，不可能真的这么短吧？4公分，就是我觉得自信才是美好性爱最重要的东西。对，那粗度，女生的阴道就是这么，就大概就这么小。所以只要你能够填满这个东西，只要膨胀就 OK 了，可以膨胀就好了。那至于弯度这个东西呢，跟你性爱的姿势有关系。那有些人会说什么，它的弯度是往左弯还是往右弯，还是直往下？其实只要你的弯度的角度，只要你的角度是小于30度的，都是正常的。所以那个其实都是 OK 的，都 OK。有些人假设是这样，这种垂直的这种，是会影响到他的性交疼痛，因为角度不对嘛，垂直了，那可能就要手术了吧。对对对对对，那可能就是跟你的阴茎的结构上面有些问题，那就是要去看医生。OK， 所以这个就是实战的部分。
老实说，只要是男人，正常的男人，99%都可以完整一个美好的性爱。重点你会觉得你不完整，是因为你的心理的问题，压力，或是你被这些骗子给被 A 片误导。对 ，A 片的目的只是刺激，让你有性欲而已，它不是让你去学习里面的技巧的。好，我们现在聊到第三个部分呢，是关于事后的部分。首先，第一个是关于颜色、内射、口爆，是女生真性爱吗？女生并没有真心爱、欸，我不敢说所有的女生都不爱，但是大部分女生其实不喜欢这样。你反过来想，你是男生，因为就我咨询的个案，当男生在给女生口爆之后，女生去接吻那个男的，男的都会有些会跑掉，对，男生都不想嘛，你自己都不想吃自己的，你觉得别人会喜欢吃吗？对啊，所以大部分女生并不会真的很想，但是如果他够爱你的话，的确他是会喜欢，愿意，他是会愿意的。对，那如果你们两个很相爱，那你也想要尝试，那有个办法就是你可以让至少你让对方吃到的是比较好吃的，那请你平常多喝水，然后吃水果，我不知道是不是有用，对，有用。多吃蔬果，多吃健康的东西，真的是有一个研究里面，他就真的去调查三对男生，那就是一对是吃健康的，一对是吃垃圾食物，那一对是吃正常的，一般人正常的，那就是吃最健康那个食物的伴侣，他说他是口齿留香，真的，他里面字眼就是口齿留香。那个吃垃圾食物的就说他根本没有办法去容忍那个气味，他说他那个文字是说光射在空中的那个味道他就想吐了，所以不要再勉强女伴了。对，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让你的精液比较好入口的话，平常多喝水，这个真的有差别，因为精液90%以上都是水分哦，多喝水它可以淡化那个味道。对，没错。刚刚你没有讲到一个关于颜色部分，书上也有讲到颜色部分，其实有些女生其实是对女生来说会有一些困扰，对，甚至会，因为假设这个男生他是有性病的话，比如说像皮衣菌，你射到女生的眼睛也是黏膜，是很容易感染到性病的哦。所以性病不是只有生殖器会感染，只要有黏膜的地方，或者他嘴巴如果破洞，也是有可能会感染那些性病的。所以不用，这个都是要互相沟通跟尊重。没错，第二个是关于月经来是不是可以闯红灯这件事情。月经来可以做，但是不代表每一个女生都愿意。所以重点是，如果女生想，其实那时候我会想要讲这个题目，是因为有一对远距离恋爱的男女，他们好不容易见面了，那见面的时候女生就月经来了，那女生会想，那男生就觉得说好像不好，那在女生想的前提之下，月经来的时候没有不行，但是前提就是女生要想。那怎么样预防？有些人会说月经怎么可以做，这样怎么会倒流，会干嘛，会造成女生伤害，那你就是姿势注意一下，也许你在月经来的时候，如果你要做爱的时候，你就踩站姿，女生在前面，男生在后面那种，就站着的，那不要是倒吊的姿势就好了，就可以避免那个问题，或者是趴，那个叫什么狗趴式哦。Okay, 反正就是脚不要吊高的姿势都可以。可是这一点会有另外一个男生会有更，就是另外一个反反迷思，他会觉得是不是这个时候他即便没有带保险套也不会怀孕？不行，在应该说女生在月经的时候，月经代表内膜脱落，但是不代表她没有在排卵，这是两件事情。如果那个女生月经不规则的时候，她有可能是同时会发生的，所以有可能。对，那加上因为男生的精子可以在女生的体内存活3到7天，所以她现在月经你现在射进去，她在里面还是会存活，你怎么知道她在4天后不会排卵？就刚好在4天后他们相遇了，那就中了。对，几率是会降低，可是不代表都不可能，所以还是要避免。那加上，如果你真的要做的时候，还是要戴保险套。除了避免感染之外，还有个原因就是女生在月经来的时候免疫力比较低，就是相对比较容易感染。那还有另外原因是，男生在月经的时候在做，龟头会沾染到血液嘛，那男生也会比较容易痒痒的，所以在女生月经期要做的时候，你要记得做完的时候男生要去清洁，对，平常你不想洗，不然隔天起来有些个案会说他觉得还有点痒痒的。第
三个是关于 A 片结束之后，没有演的那些事情。对女生来说会觉得，哎，男生为什么射完就倒头就睡，或是什么射完就进入圣人模式，怎么不理我？圣人模式。对，那其实对男生来说，这两个其实都是正常现象。有些因为男生在射精完之后会分泌一种荷尔蒙，会让男生处于想睡觉的模式。那当他如果白天又比较累的时候，当然会加深他想睡的欲望。那圣人模式就是当我们在高潮的时候，其实女生在真正达到高潮的那一瞬间，其实也是会有圣人模式的，就是会大脑会放空，就是跟男生圣人模式是一样的，所以其实两个都会有。那女生对男生多一点体贴，那当男生如果你真的很累想睡觉之前，那你也多留个五秒钟去抱抱你的对方，两个人如果可以互相体谅的时候，其实这个爱会更亲近。这是比较关系上面，然后对他事后这件事情还有在聊到说关于排尿，对排尿的清洁。对女生来说，我个人非常强烈的建议就是你一定要去尿尿。那很多人就会说，哎，男生是阴茎从阴道进去，关尿尿什么事啊？女生的阴道跟尿道跟阴道非常的近。那男生又不可能很瞄准阴道直接进去，他会一定会在外面碰来碰去，所以加上有时候会碰到床单啊，你内裤会脱掉嘛，所以但是阴道它本身有防御能力，可是尿道本身是无菌的，所以当他把一些细菌带到你的尿道口的时候，如果你做完没有清洗或是没有尿尿把它冲出去，这些细菌就会随着你尿道口往上爬。有些女生很敏感或是她的免疫力比较弱的，她隔天起来就会痒，很明显，所以你做完一定要尿尿。那有些人会说，那如果我没有尿怎么办？那你就事前喝一杯水，100cc 的水就好了，那个也无所谓。如果你真的尿意没那么高，就是尽量喝多一点。最后一个是关于女生想要怎么样的性爱型男。其实从刚前面讲到后面的嘛，不管从前戏中间到后面，其实女生最想要的还是你给她的爱，真的，不管你多长多粗。当然有些女生会说，我还是会在意她小弟弟的长短啊，但是在这个在意的前提，她还是会在意你爱不爱她。这个是美，重点是爱，女生一定会在意这个。你如果不爱他，你再大再粗，他也不会感受到那个爱，也没有用。这是非常谢谢许兰芳博士来接受我们的访问。然后我们今天聊了很多关于幸福相关的大小事，我们最后面还会做一集关于读者的 Q&A。然后这次非常谢谢许博士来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拜拜。